当中道理，不管话题怎么转移，有些道理说给懂的人听，不再畏惧，当你和我一样还笃定的相信，成熟到底，不管得意还是委屈，有些默契总是心有灵犀，前路待续，有你把我闯未来，超然若时候我遇过天晴，哦，遇过天晴，成熟到底。那可不，这真正的称兄道弟啊，真的硬称，不惧委屈，称兄道弟。